向右转，进入 freeway， 朝 Taipei City Shuiwen Expressway 前进。稍向右转，进入 freeway， 然后靠左行驶。左转进入环和东路五段，然后右转进入秀朗桥。右转进入秀朗桥，然后稍向右转进入 freeway。稍向右转，进入 freeway， 然后靠左行驶。靠左行。